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聊一位在好莱坞迅速崛起的年轻演员 Sydney Sweeney， 中文名悉尼·斯威尼。如果你是美剧迷，或者喜欢刷社交媒体，你可能已经对这个名字不陌生了。他不仅有超高的颜值，还有扎实的演技，短短几年就从配角变成了备受瞩目的新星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他的故事，看看这位90后是怎么一步步走到今天的。首先 Sydney Sweeney 是1997年9月12日出生的，来自美国华盛顿州的斯波坎。他从小就不是那种随大流的人。据他自己回忆，小时候的他特别喜欢运动，尤其是滑雪和足球。他甚至还练过格斗，觉得自己未来可能会成为一个运动员。不过命运有时候就是这么奇妙。他11岁那年，家里附近有个独立电影项目在招演员，他突发奇想去试镜，结果竟然被选中了。那一刻，他的人生轨迹彻底改变了。为了追逐演艺梦， Sydney 说服了父母搬到洛杉矶。你能想象吗？一个10几岁的小女孩拉着全家一起去好莱坞闯荡，这得有多大的决心啊。她还挺幽默地提到过，为了让爸妈同意，她甚至做了一份5年商业计划书，像模像样地分析了演戏能带来的机会。不得不说，这份胆识和头脑真的很厉害。刚到洛杉矶的时候， Sydney 的演艺路并不算一帆风顺。她从一些小角色开始跑龙套，比如在《英雄》Heroes 或者犯罪心理 Criminal Minds 这样的剧里露个脸。虽然都是小配角，但他特别努力，每次接到角色都会认真准备，琢磨怎么演得更好。他的这种态度也慢慢被业内人士注意到，机会也开始多了起来。真正让 Sydney 崭露头角的是2018年的2部作品《利器 Sharp Objects》和《使女的故事 The Handmaid's Tale》。在《利器》里，他演了一个有点神秘又让人觉得不安的角色，跟艾米·亚当斯 Amy Adams 对戏，完全没被压住风头。而在《使女的故事》里，他虽然戏份不多，但那个压抑世界里的小角色还是让人印象深刻。这2部剧播出后，大家开始觉得，这个女孩有点东西啊。不过要说 Sydney 真正爆红，那还得提到2019年的 HBO 剧集《亢奋》Euphoria。她在里面演的是 Cassie Howard， 一个外表甜美但内心复杂的高中生。这个角色特别有层次感，既有青春期的迷茫，又有面对感情和家庭的挣扎。Sydney 把 Cassie 演得特别真实，尤其是那些情绪爆发的戏份，哭得让人心疼又共鸣。他自己也说过，这个角色对他来说是个挑战，因为 Cassie 的性格跟他本人差别挺大的，但他很享受这种跳出舒适区的感觉。亢奋播出后， Sydney 的关注度一下子上去了，他的 Instagram 粉丝蹭蹭涨，现在已经超过2000万了。剧里的时尚造型也成了潮流，大家开始模仿他的妆容和穿搭。你有没有发现，他特别擅长那种邻家女孩但又有高级感的风格，既接地气又很有魅力。接着2021年的白莲花大饭店 The White Lotus 第1季又让他的热度更上一层楼。他在剧里演 Olivia， 一个有点毒舌又有点叛逆的富家女，跟妈妈和朋友的互动简直是全剧的笑点之一。这个角色完全展现了他的喜剧天赋，大家都说他冷不丁的一句吐槽能把人逗乐。他还因为这部剧提名了艾美奖，成了好莱坞最年轻的双艾美提名演员之一。这成绩对于一个20多岁的人来说真的太厉害了。除了演戏， Sydney 还有很多让人意外的一面，比如他特别喜欢修车。你没听错，他是个车迷，从小就跟着爷爷一起鼓捣汽车。他在采访里说过，自己最骄傲的事之一就是把一辆老旧的 Ford Bronco 修好了。他还经常在社交媒体上晒自己修车的视频，穿着工装满手油污的样子，真的很酷，完全打破了甜美女明星的刻板印象。当然 Sydney 也不是没有争议。
因为长得漂亮、身材好，她有时候会被过度关注外貌，甚至有些人质疑她是不是靠脸吃饭。但她自己特别淡定，接受采访时说：“我没法控制别人怎么看我，但我能控制我怎么演戏。”我觉得这心态真的很棒，她用实力证明了自己不是花瓶。最近几年 ，Sydney 的片约是接连不断。她主演的恐怖片《无瑕修女》Immaculate 刚在2024年上映，票房和口碑都不错。她还参演了《蜘蛛夫人》Madam Web， 虽然电影评价两极分化，但她的表现还是得到了认可。接下来，她还有好几部新项目在筹备，包括跟50度灰男主杰米多南 Jamie Dornan 合作的《回声谷》Echo Valley。可以预见，她的好莱坞之路只会越来越顺。最后，我想说 ，Sydney Sweeney 之所以这么受欢迎，不仅仅是因为她漂亮或者演技好，更因为她那种真实又努力的个性。她不是那种一夜成名靠运气的明星，而是靠一步步积累走到今天的。她说过一句让我特别感动的话：“我想成为一个讲故事的人，用我的角色去触动别人。”我觉得她已经做到了，你呢？你喜欢她的哪部作品，或者被她的哪一面打动了？欢迎留言跟我聊聊。好了，今天关于 Sydney Sweeney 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但希望你通过这期内容对她有了更多了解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